猴哥，你家的狗狗生狗崽了？生了几只啊？3个丫头。3只？前天生的吧？你那个狗不是土狗，也不是宠物狗，好像是那个杂交狗吧？就是宠物狗啊，哈巴狗崽。但是它生出来的崽杂狗啊，土狗强奸了它是吧？看一下，啊，3只小狗，狗妈妈不在了啊，狗妈妈出去了，哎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好小啊！他们的老爸是土狗啊，老妈是宠物狗，看一下他们能长得大不？看是挺好看的，花狗，乖。老表，你在干嘛？刚刚早点来都还能帮得上忙。哦，来晚了是吧？你在干嘛？家那个老鼠差点被这个老鼠搞倒了。老鼠这么厉害呀？练了半天，哎，买出来，你不是有那个设备吗？有，要不我拿过来试一下？拿过来试一下。你确定里面有一只老鼠是吧？有，看到了，出来进去了。你确定没出来？没出来。没出来是吧 ？OK， 那我回家拿我那个小钢炮过来。那钢炮来试一下，我灌了几桶水，还点了火焰。它还没出来是吧？没出来。猴哥来，小钢炮抓老鼠专用的，我本来是做来直播的。这用不来呀，还是你来。你家里面有稻草不？有，我就拿。啊，拿一点来。啾，Hello， 你不带小孩呀？啊，这是狗妈妈啊，你不要咬我哈。你老公呢？你老公把你肚子搞大了，生下小孩就不见了啊？我就怕他躲到这墙里面出不来。墙里面呀？那也要演一下。我哥看着哈，很简单的哈。以后没事咱们俩去直播啊。可以。把那个稻草塞到里面就可以了。这个不用，这个有烟没有火，这个用起来很方便的。来，打火机。来，像刚才烧了火。哇！啊，开了没？赶紧！哎呀，行，哎，把它扒开来，快！拿住！对。要把鸡。夹手。开拉那个洞。可以。可以了是吧？哦，操，这个是。拿命！哎，就这里。好啊，操！可以把这个设备。哎呦，这个设备给力不？给力。它会不会出来烟出来啊？我就怕它从别的地方跑。没有，刚刚就在口旁边，就到那个墙里面去了，知道吧？以前的墙不是现在的墙。哎呦，这个墙是空心的啊。哎，估计烧的差不多了，没了啊！再来一炮。猴哥，这个设备给力吧？你看我的眼泪。哦，眼泪都出来了，来，好，可以。开大一点。哦 ，OK。老鼠，把墙打穿了。哎呀，猴哥呛到了。哎呀，下次咱们去野外试一试。猴哥，我刚才没插进去。这个烟好大。哎呀，搞得这个房间里面啊，这个那就像在天上一样。就这牌子的估计。是好的，这都是烟。猴哥估计出去了，跑了。
估计出去了。